没有女朋友。这乌克丽丽是一个老少咸宜的那个乐器，如果你有兴趣的话，等一下我们还会有一场表演，表演完之后可以跟我联络。那我就是平常的话呢，就是在教乌克丽丽的老师。那如果想学的话呢，想跟这位小帅哥一样厉害的话，没错，就是等一下来这里拿贴纸，然后打电话给我。等一下哦，准备好了吗？好啊，会不会紧张？要不要拿扑克牌？有一点紧张，给他一点掌声。有蛋。你要放地上吗？还是不放地上？旁边有一个位置。